把那保洁阿姨看呆了。见过没有？好不好玩？但是它再牛逼的车它也会坏呀。现在车主开起来底下嗡嗡的响，受不了，要跟它检修一下。来，上举重机。我们要把这个车顶起来，检查底盘啊。它这是带有气减的，先打到千斤顶模式。这个车主自己把问题已经判断出来了，他是这个轮子开起来有嗡嗡的响声，轴头坏了，东西都买好了，比我判断还准。他说自己纵横车市几十年，不用我判断。他虽然是这样说了，但是我们整体都要检查一遍啊。我的天哪，人家鼓了几个大包，好屌！我居然人家鼓成这个样子，不知道。你和我呀，长瘤子了。哎呀，好紧啊！为什么我拆烂的拆的不够丝滑？拆之前先把卫生做一下啊，灰先吹一吹，再来点润滑脂。踩刹车，好好松。看来开特斯拉的兄弟都比较暴躁啊！你看这刹车盘刹了这么深下去，都是急加速猛刹车。哎呀，我操，怎么这么紧呢？我想搞丝滑的，丝滑不了，我觉得。哇，这刹车片都磨得好薄了，挂起。上吊。哇，好重啊！这个东西就是我们要更换的东西啊。这叫啥？前轮轴头。它这咋锈的这么多？那肯定是翻山越岭嘛。把这个 ABS 传感器也拆掉啊，免得东西搞坏了。哇，你这车的螺丝都很紧的。它虽然螺丝很紧，但只要我们把它一拧松，立马可以用手拧的，不像有的车，它越松越紧，是不是？你看这多漂亮的螺丝！这轴承一看都用的好苦啊，不坏才怪呢。有你苦吗？哼，别带节奏。这种东西是不能修复的啊，只能整个换了，想分解都有点难。我们安装之前一定要把这卫生先做一下啊。这已经处理干净了啊，然后我们把新的安上去。安之前是这么先抹点油，半流的花烟草我们也打点油啊，让它好进一点，再防止它生锈。湿滑。把刹车盘的锈除一下啊。它是刹车卡钳好轻啊，铝合金的。怎么突然劲大了？我靠！这个车就修好了啊，我让车主自己去试车。我要上车，他不让我试，因为他干车也是修理工出身，这个比我还老。兄弟们，未来我们那个电车是修的越来越多啊，以后跟你们多分享那个修电车的知识啊，这是时代的趋势啊。拜拜了，点点关注啊。